好，各位法师，各位学员，大家阿弥陀佛。好，我们现在讲的是龙树菩萨所造的大智度论。好，我们依据福缘佛学院后官院长的讲义第一册的第334页。好，我们上一次讲到这里，那这个还要再稍微往前哈，就是第330页。第330页哈，布施、生、施罗、波罗蜜，对不对啊？也就是说，因为我们在永修精舍是从六度讲起哈，从布施度开始的六波罗蜜哈。那第332页的地方哈，有一个大写的四，有没有？布施其实能生什么？六波罗蜜，哎，六波罗蜜，所以呢，布施能够生檀波罗蜜哈。第一个，那第二个呢，在第330页，布施能够生什么？施罗波罗蜜，啊，也就是说，布施它本身可以生了布施波罗蜜。那么我们现在要讲的是，布施能够生什么？施罗波罗蜜，啊，施罗波罗蜜。那其实也可以看一下我们的科判表哈，科判表的第53页的最下面有没有布施？是不是生六波罗蜜啊？啊，所以布施能够生什么？檀波罗蜜，就是布施波罗蜜。第54页啊，那么布施生什么？施罗波罗蜜，啊，施罗波罗蜜，对不对？好，所以我们现在讲的是这个部分。好，那下面还有布施会生什么？忍波罗蜜啊，布施也能够生精进波罗蜜，布施生禅波罗蜜，布施生什么？波瑞波罗蜜啊。那我们现在讲的是第二个，布施生什么？施罗波罗蜜啊，施罗波罗蜜。那这里分了几点来说哈，第一个。到第三个，啊，第一是讲说若布施能够生财生福，对不对啊？因为无所法短，所以不为什么非法，则能持戒。施罗波罗蜜是什么？持戒波罗蜜嘛，哈，就因为布施能生财生福啊，啊，不会有所这个缺乏啦，短处啊，所以比较不会去怎样犯戒啊，因此哈，不为非法，因此能够持戒，对不对？第二个呢，布施能够哈令破戒诸结使薄，有没有啊？我们难免会有烦恼，那烦恼呢厚哈，烦恼比较厚的话呢，容易怎样破戒？而布施呢，本身就让烦恼能够逐渐的由厚而薄。啊，所以呢，一持戒心啊，令得坚固啊，啊，有益于我们持戒的心啊，让我们的持戒心更加的坚固。那我们现在要讲的是第三个，有没有哈，啊？第334页，布施常慈悲受者啊，因为布施本身有慈悲的特质啊，而且常常比较能设身处地的为对方来着想。所以比较不会生什么杀盗破戒之心，啊，其实我们讲到这个地方了哈。那这个，所以呢，啊，菩萨布施常于受者生慈悲想啊，慈悲心嘛哈，不着于财，啊，自物也比较不会怎样吝惜，所以哈，啊，不会，何况劫道就不会去抢别人的东西了哈。啊，那慈悲受者，因为布施者比较会慈悲受者嘛哈，有对象，啊，对象比较能够怎样发起慈悲的心，所以就不会有什么杀意啊，不会有杀意啊。那在持戒里头，是不是首先就是要不杀生嘛哈？那所以呢，如是等能遮破戒啊，好，啊，呢能够遮破戒，遮哈，啊，遮蔽破戒。所以呢，这个是为师来升起了戒，升起戒，因为布施能够破什么？坚贪的心，然后呢，
可以持戒忍辱等等，亦可得行啊。啊，不止，当然不只是不杀生，其实也同样能够忍辱精进禅定等等，对不对？啊，就因为从布施心来，所以布施可以，前面也讲到生六波罗蜜嘛，哈，那现在是在讲不生杀盗破戒之心哈。所以这里有一个故事哈，有一个小的故事哈，就如同过去文殊师利法王子哈，文殊师利菩萨在过去很久远劫以前呢、啊，曾经是一位比丘啊，到城里面去乞食，那他托钵得到了满钵的百味欢喜丸哈、哦，他这一回的这个福报很大啊，所以他托了很多的什么百味欢喜丸。哦，那但我们不知道是什么，总之是很好吃的东西啊哈，而且很多啊。那城中有一个小孩子就一直追他，哦，想说，哎，这小孩子可能起不到托不到东西，干脆就找文殊师利菩萨，所以追而从乞啊，哦，那不及与之啊，他没有马上给他，让他追了一段路以后，一直到了佛土，也就是到了佛塔，哈，这个 stupa 哈，到了这个佛塔旁边，那么他就用手抓了两个，啊，他有百味欢喜丸嘛哈，他这个抓了其中两个丸子给这个小孩子，跟他讲，汝若能自食一丸，哈，给你两个这个百味丸。好，一个丸你自己吃，另外一个丸呢要去布施什么僧者，当以施汝啊，我不只给你，还希望透过你来怎样布施供养另外的僧众啊哈，那我才要给你哦啊，所以吉祥然可啊，当然这个小孩一定同意的哈啊，赶紧答应了，就以一个欢喜丸来怎样布施众生。哦，那也因为他有布施的心，哦，而且还有这样的行为，所以呢他就然后于文殊师利，哦，许受戒，哦，就在文殊师利前呢 来受戒发心作佛，哦，为什么能发心作佛呢？因为这也是六度万恨的开始嘛，哦，布施。所以文殊师利菩萨就是非常有智慧的，哦，不只说是给他啊，不只对孩子是一个财务上的布施啊，更是法上面的，对不对？还教这个孩子能够有什么布施的心啊，布施的心。那么这样子的话呢，对孩子的帮助是不是更大了？啊，会是更大的哈。好，啊，所以如是布施啊，就像文殊师利菩萨这样，哦，这样子的布施能令受戒发心作佛，不仅，啊，接受到布施，还愿意去受戒乃至发心作佛，是为布施生什么施罗波罗蜜，啊，布施本身就是可以升起了什么这个施罗持戒的波罗蜜，啊，是持戒的波罗蜜了哈。这是第三个部分。第四个部分呢，布施的这个果报是能够供养无缺的哈，自己能够获得这个，就像前面说能够得财啊，生财生福啊，啊，所以供养无缺。那也因为供养无缺而心柔软故，所以能够升起什么持戒的心哈。好，所以复次布施之报啊哈，布施的果报能够得到四世的供养啊，四世的供养。那么就是食物嘛哈，衣服、卧具，还有什么医药啊，医药的四世供养，好国善施啊，无所乏少，故能持戒啊，啊，那么他就也能够成为哈，啊，这个比较好的这种这个出家人哈，啊，那所以呢，又布施之报呢，他的心会比较怎样柔软。也因为柔软，所以能够升起持戒的心，啊，能够升起持戒的心的缘故，所以就能够从不善法当中能够怎样自制心，比较能够克制自己
贪欲的心啊，这些啊，因为不善法，是不是就从贪嗔痴开始啊？啊，那因为这个能够透过持戒啊，透过布施升起持戒的心，那当然就比较能够克制自己的心。也因为如是种种因缘，所以从布施呢能够生什么施罗婆罗蜜啊，那么也等于说，比较愿意布施的人心会是比较柔软，比较不是那么样子的什么坚硬的哈，坚硬本身是比较硬啊，那让我们的心能够调柔，那么布施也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哈，因为舍自己所喜欢的东西，其实也是舍掉自己的坚贪嘛哈，所以也能够升起持戒的心，又能够在不善法在恶法当中调整哈，调制自己啊，等于说能够调伏我们自己的这种烦恼的心啊，那持戒的可能性就啊，就说这个持戒的就比较更自然而生啊。好，那以上是布施升起什么施罗婆罗蜜啊，施罗婆罗蜜，那布施还能够生忍婆罗蜜啊，忍婆罗蜜哈。云何布施生禅提婆罗蜜，这个禅提也就是忍入啊。好，那也分了两个部分啊。那么欲求佛道故布施啊，为了成佛学佛乃至于成佛啊，那么才啊，就说而愿意去布施呢，亦非他人命我布施，是我们自己怎样啊发心想要学佛啊，想要学佛乃至成佛嘛，不是任何人来怎样强迫我或命令我来布施的啊，云何生嗔啊？啊，就比较不会生起嗔恨的心哈 啊，所以菩萨布施的时候呢，啊，有时候受者会逆骂，哎，那这个会觉得哎，好心没好报哎哈，啊，怎么我布施出去了，对方还骂我？啊，那么可能是一种大求索，嫌不够啊，嫌不够，想要更多一些，或者不时的求索啊，等于随时啊，这个受施了，还想要再怎样，再继续啊，或者不因索而索啊，这是对方的问题了哈，不应该，就说不应该索求的呢，他又继续的索求，所以这个时候菩萨就要怎样？自己来思维啊，说我今布施啊，我今天的布施其实是为了要怎样要求佛道的嘛啊，并没有人啊命令我来怎样布施，使我来啊，等于命使我来布施嘛，强迫我来布施，是我自己愿意的啊啊，我自为故嘛，那云何生嗔啊？因为对方虽然啊对我们布施出去，而他那么样子的不满意啊，那这个态度不佳，那我们是不是不应该升起嗔恨的心？我们升起嗔恨心，等于是怎样受啊受对方的这种态度现象的影响的话，我们本来是要修善业，结果因为生了嗔恨心，是不是变成转成恶业啊？那这样是划不来的啊，是因为是我自己要布施嘛啊，是我自己要布施，那我自己要布施要成佛要学佛乃至成佛，那是不是随时的善业善因缘就很重要了啊，那因为我们自己要照顾好我们自己的起心动念的善因缘啊，所以我们一旦升起嗔恨的心，要马上能够察觉啊，去调伏啊，所以呢如是思维已啊而行什么忍入啊，忍入，这个叫耐怨害人啊啊，有时候我们这个菩萨道上真的难行能行啊啊，有时候真的不有时候无法如同我们所期望的啊，有时候我们会觉得哎，布施对方应该很高兴啊啊，是很感激的，却是不见得如此的啊，而菩萨是不是一样要接受而不起嗔恨的心啊，不起嗔恨的心，所以呢这个就名为布施生什么禅提婆罗蜜，忍入的婆罗蜜，所以透过布施是不是也让我们学着忍入啊啊，学着忍入啊，那
其实也都还是以波瑞为导的缘故，因无所住而生其心嘛，因为所有一切因缘都是无有定法的了，真的是无有定法。我们也不知道过去是跟人家结了什么缘，虽然我这一辈子也很希望跟对方结善缘，但是呢或许有过去的恶缘的，这个时候业报的产生，所以他对我这么样子的不满意，不满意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也得要接受啊？所以这就叫忍辱波罗蜜。好，那第二个部分呢，若不忍众生嗔恼所行布施呢，则为不净啊。如果我们这个不去忍辱的话，那么其实我们的布施是不清净的。因为我们的布施真的是希望这个是不忍众生苦嘛。而我们对众生的嗔恼无法忍辱接受的话，我们的布施本身是不是也就 不够清净，那就有杂染的成分。为什么会杂染？因为想到自我，想到自我我们就很难去接受与我相违逆的这种状况了。好，所以复次，菩萨布施的时候若受者嗔恼对方呢会生气还会烦恼，那么布施者布施菩萨就要自己来思维我今布施内外财物难舍能舍，不仅就说可能是内财可能是外财外财比较属于钱财方面，那内财比较属于我们身上的比方捐血捐髓乃至捐器官乃至捐大体这个内财比较不容易，外财反而比较起来是容易一点，但是也其实也都不容易了一方面纵然是外财，我们会觉得这个应该是我来享用那我能够去把它布施出去是难舍能舍的本来就舍不得嘛，那这个时候因为能够克服我们的兼贪我们才舍得出去，而我们的兼贪的心也是与世这个具足过来的本来就有这样子的一个具生我执所以真的是叫难舍能舍那何况空生而不能忍我若不忍如果说这个所谓的难舍能舍，当然是在调伏我们的什么兼贪心那何况空生而不能忍也就是说其实这个还是缘起性空的了因为还是要以波瑞为导嘛所以随时都还要再去想到这个甚深的这种法性空慧那一旦有法性空慧的话，我们也比较能够反观自我若我不忍所可布施呢则为不净这样子的布施是不是就不够清净要能够不清净的，要能够清净的话，就是要能够无所住而生起心不是在意对方的反应，而在乎的是我们自己本身生的是比较等于是为了利益他人不忍众生苦的这样的一个布施嘛所以我们如果自己这个起了烦恼，那往往还是为我自己，所以是杂染的，所以是不净的嘛就如同白象这白象呢到池子里头去洗澡出了以后已经洗完澡洗得很干净了，结果看到泥土又再去那里怎样把自己搞得一身的泥布施就如同这样布施本身的善心善念就好像去洗澡一样嘛这个脱落我们的什么兼贪的心确实因为我们忍辱不了觉得这个无法去接受这样子的对方的这种嗔恼，那么就好像又把泥土又勾勾一身这样子，因为不清净就会变得不清净所以不施不忍亦复如是亦复如是我们到斯里兰卡这个过程中也是有一个行程，就是看大象洗澡到了某个大象公园每天早上的
他大概都在某几点钟到几点钟的过程当中，他们会有人带着大象，哇，在街道上就走走走走，然后到河边去洗澡。那到河边洗澡，他们都用那个大的水龙头啊，还有人用刷子去刷啊，有的大象就会躺在那里，哦，很舒服，就任你怎么去刷，很好玩的，哎，啊，洗好澡哇，都很高兴，全部洗好澡又回到他们住的地方去，哎，所以这里看到大象洗澡啊，哦，大象洗澡，好不容易都洗干净了，结果自己又去搞了一身的泥，那这样是不是白洗了？哦，我们布施也要如同。哦，如果 不能忍辱的话，也如同大象这样子哦，哦，是自己的不清净，哦，而不是对方的问题了，哦，所以我们说菩萨，哦，看待众生就是要能够，哦，这个接受众生的任何的反应，好的要接受，不好是不是更要接受啊？哦，众生的那个感恩的心，当然这个还是可遇不可求的了。哦，众生纵然是不感恩呢，哦，甚至还会嗔恼的状态，那菩萨是不是也要欣然接受啊？这就是一种忍辱啊，哦，所以如是等种种布施因缘呢，会升起了禅起波罗蜜，就是什么忍辱波罗蜜，哦，好，那第四个布施能够生什么精进波罗蜜，哦，云何布施生毗梨耶波罗蜜呢？就是精进波罗蜜，哦，当菩萨布施的时候常行精进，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菩萨初发心的时候功德未大嘛，哦，就是刚开始点滴的去累积，哦，那么要久行的菩萨是不是慢慢功德才变多变大，哦，那如果才初发心当然功德未大，哦，所以这个时候，哦，想要行二种施，哦，这二种施呢，那么充满在这个等于财施法施，这个财的布施了哈，乃至于法的布施啊，充满一切众生之愿呢，啊。那么以物不足啊，以物不足，因为这个一些物品不完哈，啊，不具足的缘故，所以请求财法以给具足啊，啊，以给足矣啊。那么啊，就得要能够更精进的。希望能够具足什么财跟法，因为要做这两种布施嘛，哈，财施跟法施，啊，那么这里就有一个故事，哈，就有一个故事说释迦牟尼佛的本身呢，啊，这本身也可以是那个生日的生了哈，本身故事，所谓的本身故事就是他的宿世劫以前的某一世是什么啊，是。是什么样的身份，某一世又是什么身份，叫做本身故事，啊，本身哈。好，那释迦牟尼佛的宿世劫以前曾经有一世做大医王，啊，治疗为众生治疗一切的这个病痛，他并不求名利，只为了怜悯众生的缘，啊，的缘故，所以他完全，啊，他的目标只是为了求众，啊，怜悯众生，不求名利的。那病者呢非常的多，他的力量呢就无法全部都能够这个治疗得到，救度得到，所以他就忧念一切呢而不从心呢，啊，就会觉得哎，自己怎么这么样子的力量上的不足，所以呢他竟然懊恼而死啊，因为他很忧念哈，这个有点这个就是非常的不知道怎样就懊恼而死亡，哦，那他死亡之后呢升了刀立天，哦，因为他修了很大的福报嘛，他治疗很多众生的毛的这个病痛，所以升到刀立天上去了。那他又自己思维说我今生天啊，我现在升了天，哦，那么他的福报食物福报呢是无所长益啊，哦，并没有多多少，虽然其实也是应该是更有福报，但是他还是觉得不够的，他还是觉得不够，所以他就极致方便自取灭身呢，他觉得福报还是不足，哦，为什么？因为他一直非常有布施的心，
啊，所以他就自杀去了，舍此天寿啊，啊，又升到这个婆家婆龙王宫当中呢，成为一个龙太子啊，因为到龙宫去了，啊，是龙王的孩子啊。等到这个他长大以后呢，这龙王还有母后呢，非常的啊，这个非常的溺爱他了，那么他却又怎样自取死，欲自取死，他又觉得不满于说，哎，好像还是那个富裕的情况并没有太大的改善，他就又想要自杀，然后就跑到那个金翅王鸟呢，啊，金翅鸟王那里去，啊，金翅鸟，因为金翅鸟专门吃什么？吃龙子，吃小龙的，哎，所以呢，鸟集取了此龙子于射魔栗树上面，把它吞掉了，那这个龙王母后是不是非常的痛苦啊？嚎啕大哭，啼哭懊恼啊！啊，这个龙子既死，他也死了。那么就升到阎浮提当中，成为一个大国王的太子，啊，他的名就叫做能施，啊，因为他的这种想要布施的心很切，所以他纵然投生了好几次，那么他终究还来到了这个大国王，啊，成为他的太子，名为能施，所以他生而能言啊。他生下来就能够讲话，就问旁边的人说，啊，今此国中有何等物啊，啊，到我们这个国家有多少的东西呢，我希望都拿来怎样，拿来布施啊。啊，旁边的人还有很多的人都会觉得很奇怪，啊，那皆舍之走啊，就给了他以后赶紧 跑掉了。那这个母亲呢，因为很怜爱这个孩子，就独自守之，啊，等于都离他远去了，觉得怎么会这样子把自己家里啦，国，啊，甚至自己的国家里的东西全部一直拿出去布施，啊，那他的妈妈呢，啊，因为很怜爱他就守着他，啊，因为大家都离他而去，所以他就跟他的妈妈讲，他说我也不是什么罗刹之类的，啊，我为什么众人都想要离我远去呢，啊，因为我本来的宿命就是长号布施嘛，啊，这种习性是会不会流转啊，啊，是不断的流转，所以呢他一直一生来他就一直想布施，一直想布施，所以他嫌布施的财物不够的时候，他是不是又想说，哦，我到下一世去了，哦，这一世的福报不足，哦，那么就因为他长号布施的缘故，哦，因为我为一切人之什么谈悦，哦，等于是想要为一切人来布施所有一切东西啊，所以这个谈本身就是布施嘛，哦，那悦呢就是布施给众生而能够超越苦海，叫做谈悦，也叫做善事善信，哦，所以我们都，哎，对，信众是不是也都称谈悦啊，哦，因为这个信众本我们尤其是我们大乘佛教，哦，都以利益众生为主嘛，哦，所以也都称为什么谈悦，哦，他也希望他是一切人的谈悦，都能够为大众来这个布施供养，帮助众生能够脱离苦海，啊，悦本身等于是越过苦海，啊，那他的妈妈听到他这么讲之后呢，就告诉大众们，啊，那大众呢回到他身边，啊，那母亲呢好好的去养育，等到他长大之后呢，他自身所有啊也尽已失尽了，哦，他把他所拥有的一切一直不断的布施，哦，乃至他还到父王的地方去所悟布施啊，哦，自己的东西布施不足还去找他父王，哦，希望他父王能够给他更多的东西能够布施，那父与其分呢，父已尽失尽了，啊，也给他的所有的东西他也全部都怎样布施完毕了，但是他见到阎浮提的人啊还是如此的贫穷辛苦，所以他就想说，
还要给的东西呢的这个财务永远都怎样都是不足的，所以他就自己在那边哭泣，哦，就在请问很多的人说 要如何的做何方便，哦，才能够让一切满足于财啊。他希望能够拥有不尽的财物，能够不断的怎样布施啊。那这些素人，哦，诸素人就告诉他们说，我等呢，哦，这些都比较是有，哦，等于是这个过去有修的人，哦，就跟他们讲说，我等曾经听闻有一种如意宝珠啊，如果能够得到这个如意宝珠的话，就能够随心所所而怎样而不必得，哦，无不必得啊，你要有多少的财物都可以有，那你这样就可以无尽的去布施了哈。好，那这个菩萨听到他这么讲以后，就跟他的父母讲说，我想要到大海里头去求龙王头上的如意宝珠啊，哦，原来这个如意宝珠是在龙王的那个头顶上，叫髻中珠，有没有啊，哦，这法髻当中的那个最尊贵的那个那颗摩尼宝珠哈。那父母一听到他这么讲，他说，哎呀，我只有你这么一个儿子啊，独生子，你如果到大海里头，那这个困难是不是非常的多啊，一旦失去了你的话，我们怎么活下去啊，你不要去吧哈，我们现在呢，在这个那个什么仓库里头，其实还有很多东西，我都会给你啊，让你去布施吧。这个孩子就讲说，帐中哈，啊，这个那个宝库当中的东西还是有限的，啊，我想要的是无量的，啊，我想要把，希望那个财物可以怎样充满一切啊，啊，令无法短的。哦，所以愿令听许，希望你们，哦，能够允许我去找这个摩尼宝珠，哦，如意宝珠，哦，所以得遂本心啊，哦，我的一心一意就是要想让所有阎浮提里面的人一切充足啊，哦，那父母知道他的志向，哦，志愿这么样子的大，所以也不敢去克制他，所以就只好放他去了啊，于是呢，他正好又碰到有500的这个商人，啊，在过去很多就是说所谓的商人呢，往往都是入海去取宝的，啊，那因为他们都是那种福德大人啊，都是比较有福德的人，所以呢，皆乐从随从啊，啊，他们都希望都愿意一起去哈，啊，知其行日啊，集海道口，哦，他们都一起愿意到，都想要去大海寻宝。那菩萨一听到说这个婆伽陀罗王头上有如意宝珠，哦，也问众人说，谁能够知道如何，哦，那个水道，我们要去哪里都是，哎，要知道那个道路怎么走嘛，现在要入这个龙宫的话，是不是要经过水道，哦，那智比什么龙宫去寻找这个龙王，哦，好，那有一位盲人呢，啊，他就名为什么陀舍，曾经七返入大海当中，他曾经七次的来来去去，所以他是非常知道海道，哦，如何的入这个大海当中去寻宝。那菩萨呢就请他 一起、哦，共行，然后跟他 他呢就回答说，其实我已经年纪非常的老，而且我都失明了，两目失明了，啊，虽然他曾经七返，啊，大海，但是现在我实在没办法去了，因为太老了，又已经瞎了眼了。但是这个菩萨就跟他讲说，我今此行啊，不是为我自己啊，其实我是为，啊，这个一切众生求如意宝珠的，啊，是希望能够给足众生，啊，令众生身无这个，啊，令身无法，他也希望能够满足所有众生，所以他没有这样子的如意宝珠的话，他永远是不够给的，啊，所以呢是以道法因缘而教化之啊，其实他也不是只有给财物，其实他还是想要怎样能够透过法，啊，道法因缘来教化这些众生，所以他不止财师还怎样法师，但是他总是要先从财师方面，啊，能够满足之后，那再做法师
啊，所以他就对这个盲人啊，如是智人说：“何得辞也啊？啊，你不要推辞啊！我愿得成，岂非汝力啊？只有你才能够帮助我把这个大愿给完成的。”所以这个陀舍一听到他这么讲，就只好欣然同怀啊，能够感同身受啊，会想说：“那我这个年纪虽大，那么我们的生命也苦短，总是……”或许他这辈子把这件事情做好也不错了哈，所以呢他就答应了哈，我今共汝呢俱入大海，但是我必不全啊，哦，这次去了大概就没办法这个生还了，哦，汝当安我尸骸啊，着大陆大海之中的金沙洲上啊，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人家的那种，哦，发心真的是连自己的生命都可以舍，哦，这个都是我们都觉得，哦，我们要学习了，哦，我们当然不一定做得到，但是就是知道菩萨道真的是不容易的，哦，那所以我们平常碰到的一点什么这个障碍又算得了什么呢，哦，好，所以他把很多的这个因缘都怎样备齐了，形式都齐了，哦，断第七绳，也就是在这个大船上面，他一个绳一个绳的断，断了第七条的时候，这个大海就开始出航，哦，就开始出航，所以呢，船去如驰啊，就啊，哦，这个船就划得很快很快，啊，到了众宝这个众宝主啊，到了大海当中的一个小洲啊，水中的这个小块的陆地，啊，这个主。在最下面有没有，哎，是水中的小块陆地啊，停在那个地方，哦，那里呢就有很多的什么宝物，所以众甲正进取七宝啊，各个满足了，哦，就告诉菩萨说：“哎呦，啊，你为什么不取啊？大家是看到这些珍宝都赶快取，但是他都不取。”哦，那这个菩萨就回答说：“我所求者呢，是如意宝珠啊，啊，只有尽物呢，这些眼前的这些宝物我都不需要的，啊，汝等各当知足之量啊，你们也尽量去取吧，取到你们满足啊，但是也不要让船太重而无法行船了，啊，哈。”好，所以这个时候这些众甲啊，这些商甲们就对菩萨说：“大德，啊，愿我咒愿，啊，为我咒愿令得安稳啊，于是辞去啊，啊，希望你能祝福我们，啊，让我们还是能够安稳回到原来自己的地方，把宝物取回去了，啊，所以就辞去了，啊，好，那在下一页，啊，那么这个陀舍这个时候就告诉菩萨讲说：“啊，别留挺舟啊，当随事别道而去啊，啊，这个就是让这些不要停留了啊，因为还要再继续走下去啊。待风七日啊，渤海南岸啊，这个也是要顺着这个风而走啊。那么靠近这个海的南岸，到一个险处的时候，当有绝崖呀。”哦，会有一个这种很这个悬崖峭壁，上面有藻林枝皆覆水啊，哦，都已经没入水面之下。当大风吹着船，船会怎样？会摧毁的啊，哦，会翻覆的。那你就要仰啊，哦，你汝当仰板藻枝啊，你就要这个哎，等于头往上仰，然后攀着这个藻枝。那么就可以自济啊，就比较不会掉入大海里头啊。那因为这个陀舍他自己本身就是盲人嘛，哈，所以我身无目啊，于此当死啊，啊，等于我大概就会死在这个地方。那过了这样子的一个爱岸哈，啊，之后呢就有金沙洲，因为他前面是不是就说要把我给埋在什么金沙洲上哈，啊，可以我身。啊，可以把我的身呢就放哈，啊，至此沙中啊，啊，金沙清净啊，是我愿也啊。他就想要埋身在这个金沙洲上头了，啊，那真的就如他所讲的哈，啊，风
吹着船去到那里碰到了绝崖，就如同陀舍讲的这些话。那这个菩萨也仰攀，这个板就是一个攀着这个枣树枝啊，所以得以自免，免得这个掉到海里头去。然后确实这个陀舍他也死了，所以他就置陀舍尸安置在金地，然后就剩下他一个人了。那如其仙术，就如同他讲的，仙教啊，他教的哦，他会七天的深水中浮七天啊。他前面也跟他告诉过他这路是非常困难的那把他埋了以后，确实他又在深水当中浮在深水里头七天呢，那一直到垒淹，他的那个甚至都淹过了他的什么这个垒，就等于那个三个田的垒在下头。也可以看到第159的注脚有没有这个字是垒，是垒的什么一体字重重叠积的样子也等于说是那个水一直淹到他的咽喉这里，在水中行了七天又一直垒到腰他等于从很深的地方慢慢变浅在深水中浮七天，然后在咽喉这么深的那个水里头又走了七天，之后到了腰了又走了七天，一直到膝盖的高度又走了七天，所以他等于是从深海一直慢慢靠近岸所以他的那个水的高度是不是逐渐降低其实是他逐渐上这个靠近岸了，所以他从淹的地方到腰到什么到膝到了这个地面有泥啊，泥中又行了七天，之后呢就见好莲花仙结柔软已经到了这个陆地等于是这个他们要去的这个地方那他自己就这么想，他说此花呢软脆啊，当入虚空三昧自清其身啊他也希望能够这个等于比较看到，因为他都在水里头一个栖又一个栖的这样子行走，那因为他不忍心去踏到这些莲花，所以他希望他自己的身变得很轻好像在虚空三昧，等于好像透过修定而有一些能够让自己的身体变轻不忍去踩到这些莲花，所以他在莲花行莲花上面又七天就看到有很多的毒蛇他就想说寒毒之虫啊甚可畏也是很可怕的，所以他也入了慈心三昧行毒蛇的头上也七天，他在莲花上七天，在毒蛇的头上也七天呢。不过他是有一些功夫的，他透过修定而有一点点的神通所以他是在毒蛇的头上这样子走七天，那这些蛇呢也都怎样呢举头等于他看着这个菩萨就在他们的头上这样子走让他能够倒上而过，在他的头上这样子踏过去，那过此难矣啊，最困难的那之后呢就见到有七重的宝城有七重的这个嵌壕沟壕沟里头还充满了毒蛇那么有这个三大龙守门那么下面注释呢也说也可能是二大龙两边在守着这个龙宫的大门那龙呢见到菩萨形容端正长相非常的好，所以相好庄严能度重难因为能够走到这里是不是非常困难前面的一次那个七天又七天又七天这样子走了大概七七49天种种的困难这样来到了这边来到了这里呢，他们就想说这此非凡夫啊，他如果是凡夫是不是过不来的
哦，一定是什么菩萨大功德人啊，哦，所以呢，就让他能够向前而进入了，进得入宫，就让他入宫了。哦，因为他本来是在看守那个龙宫大门嘛。好，那龙王夫妇啊，其实他等于回到他的上一世的龙王的那个哈，因为他上一世是不是龙王的孩子啊？哎，这个龙王夫妇呢，丧儿未久啊，丧的就是他哎，其实就是他啊，哦，所以呢，由故哀泣啊，哦，他还是非常痛苦难过，见到菩萨来，哦，龙王夫妇呢，啊，因为龙王父啊有神通，知道是他的孩子，所以他两乳汁呢就流出来了，啊，那就命之令坐啊，而问他说：“哎呀，你就是我的孩子，舍我命中啊，生在何处啊？哈，你是不是就舍我而去啊？哈，因为他还是这个，他去将就那个什么金翅鸟嘛。”是不是金翅鸟把它吃掉了，所以它死掉了。死掉了之后才怎样，又投生在这个大国王，成为太子嘛，对不对？大国当中成为太子，他就以太子的身份，他这一世，他这一世其实就是太子嘛。哦，那这个前世的父母就在问他，那菩萨呢，亦自是宿命啊，知道是他的父母。所以就对好，就回答他的母亲说：“我生在阎浮提上，是大国王的太子，啊，怜悯贫人呐，啊，因为他还是想要救济贫穷的人，饥寒勤苦不得自在哈，啊，因为他非常的慈悲心，所以呢，故来至此啊，欲求如意宝珠哈，啊，就为了要想要求龙王的那个顶上的什么。”如意宝珠啊，哦，所以他妈妈就告诉他说：“你的父亲头上确实有这个宝珠啊，以为首饰是非常难得的啊，那必当将汝入珠宝藏啊，随汝所欲啊，必予汝啊，相信你的父王是会给你的啊，那汝当报颜啊，其余杂宝我不需啊。”哦，我不虚耶，因为他不要的，他其他的就只要那颗摩尼，那个如意宝珠嘛，哈，好，哦，那唯欲大王头上的宝珠，若见怜悯呢，愿以与我，啊，哦，如此可得，对，他其他都不要，我就只要什么父王头上的这个宝珠，哈，哦，所以当他去见父王的时候，这个父王也非常的悲喜，欢庆无量哈，而且他悯念他的孩子竟然远涉艰难来到这里，所以他就只是妙宝，随意给想要任他取用，啊，虚则取之啊。但是菩萨就讲，我从远来愿见大王啊，求王头上的什么如意宝珠，若见怜悯呢，那就请你给我。我不需要其他的哈，我也不用去见去看其他的宝物，我只要也不需要其他的宝物，所以龙王就告诉他说，我就这么一个珠哈，常为首饰啊，阎浮提人呢，因为福薄下贱呢，不应见也啊，哈，那么所以呢，所以他拥有这颗宝珠，是因为哈，平常也不会给。是因为阎浮提来的人其实福德不足啊，但是菩萨呢就说：“我以此故啊，远涉艰难，冒死远来，就为了阎浮提的人，因为他福薄嘛，所以会贫贱呐，啊，所以他想要用如意宝珠来济其所愿，然后再以佛道因缘而教化之啊，因为太贫穷的时候，其实。”就没有余力学佛，所以他是不是要让这些百姓能够比较怎样富裕哈？好，所以龙王呢就与诸儿告诉他哈，确实啊，因为他这个父王嘛哈，也疼爱这个孩子，他说今以此珠给你吧，啊，那如果你这辈子去世的话，你还要还给我哈，那他就回答，哎，还要还我。所以他就说：“哦，没问题哈，那菩萨得珠就飞腾虚空，如驱背景就回到了阎浮提，啊，那阎浮提是不是还大国王啊？他人王父母看到他的孩子已经怎样
平安回来了，非常的高兴， 就抱着他说，你到底去取得了什么呢？他就回答说，哦，我得到了什么如意宝珠，那现在在哪里啊？就在我的衣角里面。他父母说，啊，这么小啊？他说，哎，其实他的那个神德很大，所以不在于这个珠的大小，所以就告诉他的父母说，能够命令所有城中内外，把它洒扫干净，而且烧香啊，玄增翻盖呢，持斋受戒啊，所以第二天一大早就以长木为表，以珠着上啊，把珠放在长木，能够让大家看得到。菩萨在这个时候就自立誓愿，说若我当成佛道度脱一切者呢，珠当如我所愿，那么出一切什么宝物，随人所需皆尽备有，尽皆备有啊，他等于是满足所有的这些百姓，所以这个时候呢，阴云普遍，遇种种宝物，衣服饮食卧具汤药人之所需一切具足，至其命中长而不绝啊，这个就是名为菩萨透过布施而升起了精进的波罗蜜。因为他没有精进的波罗蜜，他是不是就不可能获得这样的宝珠来利益众生。好，那我们这堂课先讲到这里。